早安。冠廷哦，又拍一个恋爱感的封面，不好意思。今天的挑战很有趣，你们等一下就知道了，好期待哟！嗨，大家早，我是冠廷，我是大黑，我们现在前往阳明山的路上，要去进行今天的拍摄。Yes。现在心情哦，觉得很像要去郊游。真的吗？我觉得有点热。有点热，今天天气很好，跟大哥没有没有跟大哥没有关系。好，先走。上面有空调，可以开一下吧。耶，已经开了，没事没事，谢谢大哥。加油吗？刷牙、洗脸、喝水、冲咖啡、遛狗。买早餐、吃早餐、冲咖啡、刷牙、洗脸。讲有点心虚啊，是平常没在刷牙洗脸。吃饱才刷牙洗脸。啊，对对，然后再对，这差不多就准备出门了。去逛。美妆店，我可能散步一下吧。嗯，散步也是。对啊，到公园晃一下，或是吃个东西放松一下。我喜欢看面膜，可是不见得会买，就觉得好多样哦。尽量两天一次，但冬天很冷，可能三四五天六天一次。我们现在越多，太冷了啦，不能放上去都会剪。开心啊，惨烈紧张，真假的？我就觉得一开始觉得蛮有趣的，因为我们跳的跟当初讲的不太一样。一开始说要踢他舞，说要踢他舞，下风。对，然后直到前一天叫我说要带自己的皮鞋，我说啊，对，不是可以穿的 ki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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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鞋子吗？没错，我们叫我自己带皮鞋就行了。就一到现场跳，根本不是踢他舞。谢谢，我们到了，我们到了这个位于这个阳明山上的摄影棚，觉得很新奇。天空飘着小雨，天气依旧是蛮好的。飘雨了。对啊。挂门框的，但我后来我不知道是挂了之后，它那个门才裂开，还是挂之前就有，所以导致我不太敢挂，因为门框裂开了，对吧、啊？就裂开了。拿来辅助啊，就挂弹力绳，可以练一些其他东西啊。租的，租的，那房东可能有点球场。嗨，我们现在在装法，待会要准备第一套，然后我觉得可能这种表演就跟演戏。其实很紧张，其实在思考，你也不能表露在你的表情上面。嗨，大家好，我在那个演戏改编。老师今天有来吧？对，今天老师在来。那可以了。可以可以可以。对，老师有在，我就会出手。不会太弯吗？不会不会，怪一点。怪。情绪。我坐下去的时候，我吓了一跳。我没事啊，没有没有上台。我带着恐惧。早就没有。
病啊！不好笑。进去一点，我看一下哦。配合这个弯度。哎、欸，你也是哎、欸，动不动。我让你穿上。遮一下。会不会冷？就是鼓励大家以后那个毛衣勾到了没有关系，就是把它大胆的剪开。穿这个衣服问方法。OK 的 OK 的。你们两个最近还？拿错，再剪破一个洞。안녕하세요。친구 My missing Valentine 是不是讲脏话不可以哔然后消音就说今天晚上要吃火锅了、啊、不要再说了每次都一直讲为什么一直讲讲好今天晚上就是要吃火锅了嘛那你要说我控制你？你现在在威胁我是不是？好不好？你这个是我没有。你要不要照镜子？你要不要照镜子？我态度很好啊，态度很好。恶心。好，咔。谢谢。还行，可以。但是，请大家对啊，敬请期待数位封面，我们很多很大胆的尝试哦，是吗？大胆，充满了动。拜拜。